好，这堂课呢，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小树林的画法。那首先，我们画主要的一棵树啊，在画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我在画中是从树根这里开始往上画的，对吧？画到上面以后，然后伸出一个枝，像 Y 形的，对吧？然后它左边有一个比较长的一个 Y 字，然后呢，右边呢是一个什么比较短的。所以我们在画那个树枝的时候呢，也一定要注意，即使伸出的这个枝的时候，左右基本上要有什么呢？要有那个一个长一点，一个短一点。那么然后在伸出的这些枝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枝伸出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长有短，有上有下。好，然后我们上面再画一些小枝，画小枝它也有一些画法的。我们看到啊，伸出的时候，画出来。一般右边我可能会有2枝，左边我是1枝啊，或者左边2枝，右边1枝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是画后面的一个树。那么后面一个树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也是一样画的。那么注意要把前面一棵树的一个位置啊空出来，中间要有一个空当，不能够是什么呢？我们只是一个画的时候把它合在一起，把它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就把2棵树就画成一样了，合并了，那就是模糊了。那么然后我们在画树的上面之后啊，树叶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可以看，根据什么？根据不同的，我们讲过了，每一棵树画的一个造型都有不同的。比如它后面一棵树，我们这个是什么呢？基本上是树枝上面点缀一下比较稀少的叶，对吧？然后它前面一棵树呢，我们可能就点缀的什么呢？我们画一种像个字形的，但是呢，它是由四个那个叫做叶组成的，一组一组的。那我们可以呢，先用那个比较深的墨啊，先可以呢把它平铺，没问题，对吧？平铺以后，沿着那个树枝的中间往上，那么头部的话呢，我们可能是高一点，两边我们在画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它的一重比较大一点，一重比较小一点。那这个上面呢，我是把左边这个一重画的大一点，右边一重画的小一点，然后呢，在它的树的树身边缘再画一些，然后在这基础上我就用浅墨在它的一个树与树之间的一个空隙，以及树的那个头部再画一些小枝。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，它整个的一个树的呢，它的茂密的感觉就出来了，对吧？然后它跟后面的那棵树呢，也有一种区别了，对吧？好，用浅墨，然后把树身稍微涂一涂。接下去呢，我们画另外一棵主枝，它也是一个方向的啊。一个方向画的时候，也是一个我们看它的是 Y 字形上去的，或者是叉字形上去了，对吧？你看，一般画上去以后，马上我会有左右画线。那么这一棵树呢，我画的方法又不同。那么实际上我是画树枝，有很多的细树枝组成的。那这个树枝呢，你看我们在画的时候，实际上就是画什么呢？画它的一个，虽然是好像是叶，其实不是叶，它是很茂密的一种树枝。那么也是一样，不断的在伸出来的一根枝上面画 Y 形，画两边的 Y 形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由于呢这一块呢，就是说我们在画的感觉上呢，都是往左边倾斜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往右边的伸出几根枝，让它整个的树林的树呢往右边强调一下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强调了以后，那么它就跟左边的树呢形成了一个对比，对吧？否则的话，这个整个的树林要容易倒下来啊。那么这个呢，我就画一种很茂密的一些树枝所组成的它的一个树丛，是吧？那这棵树跟前面2棵树是不同，它通过一个旁枝把它伸出来，把整个的画面就活了，它有一种气氛了。
然后在后面我再画2个小树。那么当然点的时候呢，我画的方法跟其他的是不同，对吧？画的时候你看看啊，都是那些比较那个小的，一个是点缀的，还有呢一个是什么，也是一个组合的一个小的那个树叶。一定要注意，每一棵树它的树叶都要不同的造型，这样才能够显示出它这个树丛的这种丰富度。那么最后我们画一棵树的话呢，是画什么呢？是画它的一个圆圈圈的一个这个树叶，看到吗？又与前面的树是不同了这样的话你可以看上去很丰富了。那么然后树与树之间的它的一个叫做这个位置，对吧？也不会，它也是错落有致的，对吧？感觉上实际上它还是平面的。这样一来的话呢，它就立体感就出来了。如果说你是画一种树叶的话，那你就要考虑到明暗交界线了，明暗关系才能把它画好。然后我们画那个坡，松坡也是画些石块然后拖一下拖一下，用侧缝拖一下，画一些坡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然后在浅的地方再加一些浅墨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一个松坡树林画好了。